13岁就有一段时间我会不太想练球，假如说他给我安排时间说你要一天要练什么计划，训练要练些什么内容啊，但是都没有去练。然后就到了后来第一次去国家队集训，大灯没有，都暗暗的。晚上时不要看电视哈，电视预律不要看，再想看都不要看哈。为什么？没为什么，看电视给人家不好印象。他不是要求10分，连早勿吃，10分的，连早勿吃，穿完下去。没错，但是早一点去那边等。我更早，我一直在厦门待着，我不知道说到那种环境是什么样一种感受。当时也比较小，可能都是比我大的，年龄跨度也比较大。我第一下集训是九，当时是最大的可能有94年的，我算是最小的是99年的。对，我就去集训之前我感觉还可以，但是集训完之后我感觉我好像练的那些东西好像都不实用，就可能自己当时还不是很懂得要怎么练球。老师和英语老师居然把那个李元亨读成李元响，哎呀，而且还一直照那个读。最早是想让他提早入学，后来觉得说需要教育，让我觉得对一个孩子身心，可能对别人有用，对他呢不见得有用，因为他最早在学校，我在学校搞训练的时候，他被学校老师吓到过。重带带对吗？带带数数。他在那边写小楷，4岁多不到5岁的时候，写小楷的时候就抄千字文，抄千字文的时候他那个就是一边抄一边读嘛，然后他们有学校老师就上来了，当时还在漳州。上来的时候就说小朋友你写这些会不会读，他就很得意的读给他听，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，日月盈仄，晨秀列张，然后读到后头始至文字乃服衣裳。那老师说这个叫衣裳，你怎么连这个字都那个，你们打球的搞运动的就四肢发达脑袋简单，连这字都不懂。然后他就本来很得意嘛，这样被弄了一下他很恐惧。
啊，当时我们，当然我们为了调整他的心理，就教了这些很差劲，所以他总觉得老师很差的，水平很低的。最早他想说让我去练书法、写字、画画，最开始都是自己喜欢，然后后来就是可能练了一段时间，然后我爸就会开始管得比较严嘛，要像打球的话，打了可能一两个月就开始管得会比较严，说你必须要一个球要打多少下。拿到那个省运会金牌是2010年吧，对，一开始我进去队里嘛，就是厦门队嘛，进去队里训练的时候就是练了一个星期，然后呢教练就我一进去里面之后，他们就开始给我改动作，说我以前打的这边也不对，那边也不对，正手错了，反手错了，发球也不对，什么都不对。上午下午到队里练，练完之后晚上我爸又给我加班，又在家练了，就是把他们要给我改的东西又调回我原来的样子，每天都在做这种工作。我感觉到训练同样是干活的人，作为教练员是一个干活的人，那很多活我们能干还是自己干。我也不喜欢就是说自己不干活然后扔给什么专业的去干，然后实际上专业让我看到他们也不是很勤快的干活，这是令我失望的一个方面。孩子送上去是有一个更高的平台，而且更好的训练，往往你平台可能是高了，但训练没好好练，这孩子就废了。第二次去集训就感觉还好，第二次就发挥就比较不稳定，有的时候打得很好，有的时候打得很差。第二次，习惯赛打输了，有一次第一下没打好，连一天连输八场球，连输了七场啊。他那个循环一下子连输的时候啊，是什么概念呢？连输以后你分组就分在差的组别了。这次集训就没有机会打到前头了。我跟你说，把球每一分打紧，打紧，每一分，两脚尖举起来。到了最后一次集训，我可能打第16名嘛，90几个人，第16名，对，那当时就感觉自己，可能比他们强，然后可能跟，就是说跟国家队的那些打的差不多，他们的20多个人我能赢一半以上，集训有那个交流赛，有那个跟。国家二队后几名就是循环赛，然后有那个交流赛你才能有机会打进去，但是我最后那次集训他没有那个交流比赛。
然后就是今年的那个集训，他是有选拔赛的，但是他偏要说成我是超龄，是年龄是超的，今年是到什么2002年的，但是实际上我没有超，实际上我到明年才超龄，去年到1997年是最大的，那今年就是1998年，明年才是1999年。但是他跟我说的今年到2002年。你说我们的体制是限制，我们的体制同样有个极大的优点，它也能推动你。关键我要计算一下自己在这里头是推动的概率高还是限制的概率高。去波兰的话，我其实还是想说能代表他们国家参赛，能获得国籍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国际乒联要求得七年才能获得国籍，而且这七年每年就是出境时间不能超过20天，那就是七年我可能只能回国140天。从明年我开始去打，应该26岁这样子。就跟我们去远航海一样嘛，去哥伦布去美洲一样，你能走到美洲你本事，走到美洲再回来是不是你本事，你走不到美洲你一半翻船了是不是，沉入大海了，那也没办法嘛，这就自由的代价嘛。代表国外机会会比较多，你可能你这次输了你还能下一次再来还有机会，不会像在国内，你假如你这次输掉了下一次就换人了。竞技体育嘛，所以呢就是你可能错失的机会就没有下一次，你犯了错误你下一次可能就没有这个机会再打到这样子，你就得再等，而且不一定能等到机会。人家一个团队，我们一个人看能走多远。